各位亲爱的网友早安，这里是小白鸟陪您一起读诗篇。今天我们要继续来看诗篇的第二篇。诗篇第二篇，我先为大家来开声诵读。诗篇第二篇，外邦为什么争闹？万民为什么谋算虚妄的事？世上的君王一起起来，臣宰一同商议，要抵挡耶和华并他的受膏者，说：我们要挣开他们的捆绑，脱去他们的绳索。那坐在天上的必发笑，主必嗤笑他们。那时他要在怒中责备他们，在烈怒中惊吓他们，说：我已经立我的君在西安我的圣山上了。受膏者说：我要传圣旨。耶和华曾对我说：你是我的儿子，我今日生你。你求我，我就将列国赐你为基业，将地级赐你为田产。你必用铁杖打破他们，你必将他们如同咬浆的瓦器摔碎。现在你们君王应当醒悟，你们世上的审判官该受管教。当存畏惧侍奉耶和华，又当存战兢而快乐。当以嘴亲子，恐怕他发怒，你们便在道中灭亡。因为他的怒气快要发作，凡投靠他的都是有福的。诗篇第二篇是一首具有弥赛亚特色的君王加冕的诗篇。上一讲中的诗篇第一篇，我们是从比较积极的一面，让我们看到有福的新生命的内涵，是唯独喜爱昼夜思想耶和华的律法，透过与神打交道，去建立这个关系，而成为有福之人。而诗篇第二篇在这里表面上好像是从比较消极的方面，让我们看到当中末的国度还没有完全成就，在地上的这个新生命是免不了征战和冲突的。因此我们来看第1到第3节，我们在这首诗一开场所看到的画面是外邦、万民、世上的君王和臣宰，他们成群结队的聚集和谋算。谋算和诗篇第一篇中的思想，它在原文当中是同样的字，是呢喃，但其实翻译成咀嚼是更为合适的。第一篇咀嚼的是耶和华的律法，这是有实质的永生之道。而现在这群抵挡者，他们则在谈论所讲的都是虚空没有实质的东西，他们敌对是为了要拒绝耶和华的统治。到第4到第6节，到了第4节这里，画面一转，从地上到天上，那坐在天上的直接带出对上帝的大能的颂赞。这时主在高天之上静静地观看他们癫狂的闹剧。尽管人的能力常常看似狰狞和可怕，但我们要牢记，上帝的大能远远地高过人的能力。因此不要怕，有神掌管这一切。主对地上动乱的回应是设立一位受膏的君王，大卫家的君王在西安掌权，神借着他的同在将西安分别为圣，那是他的圣山。从第7到第9节，大卫领受说预言之灵的感动，特别提到了基督。神所任命的这位君王，他公开宣布他自己与神的关系。神是大卫家之王的父，他是神的儿子。父慷慨地将管理世界的应许赐给儿子，作为他的基业。他也将权柄赐给大卫家的王，要将他的国度延伸到地极。我们知道这一切都真实的应验在基督里，并且父也将打碎仇敌的铁杖交在子的手中，去打碎摔碎那些悖逆反抗的不信者，使他在仇敌的手中执掌王权。最后从第10到12节，大卫责令他们要应当醒悟，要挪去自己的骄傲，把自己交予基督的主权，并且命令他们要以敬畏的心服侍上帝。而最后的结束语，凡投靠他的都是有福的，既是对叛逆者的忠告之语，也更是对信众的安慰和鼓励之言。一方面引你悖逆者去思想最明智的做法，
莫过于谦卑归向神，向真正的大君王俯首称臣，并一心一意投靠他。如此一来，就必蒙神的恩福了。另一方面，鼓励上帝忠心敬虔的仆人们继续满怀美好的盼望。接着，我们来进行个人的默想。敌对神的势力，这些执政掌权的势力，如今依旧存在。在我们个人的属灵征战中，是否有和这样的势力合谋的情况？我们的生活是标榜自己的成绩，依靠自己的努力，肯定像上述执政掌权者的价值观呢？还是我们真的肯定上帝的权柄呢？我们的价值观是否真的有像保罗那样，当我软弱的时候，只有神的能力能够复庇我呢？我们一起来做一个1分钟简单的默想。好的，我们一起来低头祷告。荣耀尊贵配得一切颂赞的至高神，在这世上依旧充满着许多邪恶的势力，妄图要抵挡你。很多时候，我们的心没有真正的醒悟，我们甚至会和这样的势力合作。我们妄图倚靠我们自己，而不是你。求主赦免我们的罪，求你帮助我们，全然倚靠你的爱子耶稣基督，倚靠你圣灵的大能，去得胜属灵的征战。感谢主，听我们这样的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好了，各位亲爱的网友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小白鸟陪您一起读诗篇的内容。我们下次再见，谢谢大家的收听。